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K， 今天又要带各位到哪里玩了呢？这次要带你们走一趟桃园地景节，在这里啊，你可以看到各国艺术家所设计的造景，还有安排各式各样的活动，可以说是休闲的好地方啊。不过它的时间并没有很长啊，到9月22号结束，所以各位请把握时间。至于交通部分呢，也非常便利。桃园地景节有安排接驳车的服务，而且还是免费的哦。现在我就教你怎么搭接驳车到这里。现在我把场景转到桃园火车站哦。这里是桃园车站，请在延平路以及大林路出口出来，接驳车的位置就在那里。现在你就跟着我走喽。有分为区外以及区内接驳车，这两个有什么分别呢？区外接驳车顾名思义就是从火车站以及捷运站行驶到会场，而区内接驳车呢，它就在会场各个区域绕驶，在服务时间也是有差别的。区外接驳车它只行驶于假日，平常日它是没有行驶的。所以啊，如果你要平常日到桃园地景节，你只能搭一班公车。现在我就带你到公车站，我又回到桃园车站了。桃园公车站就在延平路以及大林路出口。现在你就跟着我的画面走喽。到了桃园公车站，我们可以搭5053、5096以及5044公车，就是画面中排队这个地方，请搭到瑞祥社区这一站下车。我已经到大南森林公园了。车程总共约20分钟，无论你是搭乘接驳车还是一般公车，你都会在瑞祥社区这一站下车。现在你就跟着我进去大南森林公园吧。要到大南森林公园，我们要先过马路，趁现在红灯的时候赶快过去吧。啊，来不及了。当你走到小北百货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发现大南森林公园入口。入口的右边是区内接驳车的搭乘处南线，入口的左边是区外接驳车红线的搭乘处。这里是红线的搭乘处，可以回到桃园火车站，就记得在这边搭乘哦。如果你要到桃园地景节其他区域的展场，你就要利用蓝线接驳车。平日差不多30分钟一班车，假日15分钟一班车。它可以到以下这些地点。以上就是桃园地景节的交通方式，无论你是选择搭接驳车还是公车，你应该都知道怎么搭乘了。还有轮椅族的朋友有福了，区外接驳车它有提供低底盘的服务，但是不是每一班都有开。好，我会把它的发车时间点放在说明栏上面。现在你就逛大南森林公园喽。
桃园地景节有分很多展场，像今天我逛的是大南森林公园，还有很多地区我没有去，就等着你来探险咯。我已经把交通方式都跟你说了。好，今天的旅程就到这里结束咯，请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的朋友知道，让他知道怎么来到这里。下次见咯，拜拜！记得订阅和打开小铃铛哦。